所以里面的八卦它是代表后天的卦，那么这一些数字呢，它是代表八卦的排序啊。这按照家排序，这符号从1到8，靠3问题。这样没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。那按照看，按这款哦，把按这部牌卡配出来。那袂改时间袂改伊啊。哎，你哪改时间我会改便宜？为什么啊？刚才为什么改呢？啊是材料对有啦。我来讲吼，迄个安尼一张来，不加一张照来。这按尼图卡一张，所以我伫迄个广告我是写5张图卡剪开成10张，所以这是做两个啊。所以你要对中啊加开，爱留一个边仔的颜色啦。伊这是咪圆的橘色，圆的橘色来的地粉红色，对。所以你要加的时阵要加圆的时阵留一个粉红色的一个边啦，安尼较水啦。所以加开，所以我加开了我边仔咧，你有看到感觉色的外围，佫有一个粉红色的，迄是我较留的框框啦。加在边仔咧，到后咧，把它剪开。等下较加啦，因为我无叫恁扎脚刀，袂记叫扎脚刀来。伫礼拜2番暗时我叫恁扎脚刀来。所以我叫恁交开啦。交开了摆就讲有8张类似的，对不对？但安这有小秘密啊。这是4啊，对不对？这个4呢，在这一边就可以看得出来。我就扎脚刀来。来，那么这个4，这是4啊。来，跟我看到白色的顶管一个乌点，白色的顶管一个乌点，跟我来，对嘛迄个乌点就是做记号的，所以这个乌点后壁一定共迄个卦。乌点是毋是伫迄个正卦遐下面1阳，上面两阴呐？好，按来看3的乌点是毋是多含1个拢相像？到后咧，迄牌卡安尼当做记号，这莫甲人讲啦，这样知影就好啦，有看到嘛？所以从1到8，我们都有做小小的记号。所以等当有的时候有的时候呢，这会当做足者迄个做足者生活啦。你互人去夫妇的拜拜咧，即年我要用的时候拜用2壶，排成8卦。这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是8呀。你买当个伫伊个外围，你才放咧，放一组，了外口要摆一组。你就讲，你现对一支，这外口嘛，咱走对一支出来。伊掀开了后，伊扣按是毋是扣咧啊？伊假设掀开2对，你是毋是伫外口咱找出2对来掀开？那相像咧，是相像有啥作用啊？是有啥作用啊？无作用啦，佮伊感觉讲安做厉害。就是讲我抽的含你抽的拢相像啊，你来讲安尼是有准啊，安尼是有准啊。其实是增加他对我们的信心而已啦，嘛不改骗啦，是要做个小动作，对讲的话肯定而已啦，看到没？之前这帮我们分享，迄竹筒一抽签的，你唔知啊？这摆无咧。我礼拜2讲的，你即摆无讲哩，安尼迄个竹筒放8支签落，
还是放10支，8支就是刚刚写的哦，这8支嘛，从1钱到8坤，都8支，啊，你若放多几支啊？放10支啊，啊，所以你安尼摇摇咧，哦，对方抽一支开，抽开比伊8坤，你叫伊落来，啊，你来客来落来，这个客来海下来，大多抽一支就来走出来，风险够有知？所以你也唔知啊，啊，我们要去小想啊，啊，你有啥做唔知啊？吼，无不偷食波呢，因为你是要互肯定讲，你抽的迄支我知影安尼尔，吼，啊无甲伊骗啊，是要对安尼会啥信心，啊要增加神秘感，所以加这个动作，咱加收200，因为伊对咱有信心，我们老师多厉害，其实毋是老师厉害，是伊那一套道具厉害。摇摇咧，啊，做就飞出来，做就飞出来，啊，你当海到小大十点飞出来，嘿啊，手都爱做水啊，哦，迄就是安尼，啊，所以我们这一副牌卡等于就是竹签，竹签嘛，所以买到有竹签，比喻讲这牌卡太阳哦没有关系，我们就用竹签，到这条啦吼，哦，好竹签好来，到换了的有2支无同颜色的。有2样不同颜色，八卦不同颜色，对嘛哦？那么这个八卦不同颜色的话，那八卦这边的八卦纯粹只有黑色，对不起。不过有2张牌，它是彩色的八卦，后面我写一个叫先天，一个叫后天，看我帮你加。哦，所以先天跟后天是为了要定位10位数跟个位数哦。所以这张就是按册内底有啦，唔免一定爱买这张啦，这是我哦要教学爱放大互恁看。这张第几啊？你看第几啊？看第几啊？12页、13页哩，对嘛吼？所以现12页、13页。12页、13页就是这张图，对吧？吼，好啊，这个八卦图内底有写64项的物件。这个八卦图有写64项物件，啊，你家己引导，按遮敢有人有想要问代志的啊，摕你来做案例啊。礼拜2的晚上的同学哦，一定有听过啊，无听过啦。做案例来问啊，敢有人想要问诶？来，大概大家拢较歹势，啊，你来客气啊，还是你要问啊？无要问，来，敢有人想要问诶？都无人要问哦。啊，有班长，班长你敢要问一个？做案例啊？那，还是看你要唱歌比赛可不可以得名？好啦，你问啦。来，你莫甲我问你问啥？你莫甲我问啥？你讲你要问哦，安好嘛吼。因为咱迄个周大姐又开始要问，所以我们就以她来当案例。啊，我们要引导她如何来卜卦。因为周大姐要问哦，所以你要看，你要引导她。你先看遮，当然遮就是这个卦。好啦，来看。先找第9页的先天盘，第9页的先天盘，来从这个八卦当中，找出你要问的事项。啊，你莫甲我讲，你要问啥？来对这个八卦，因为遮呢，这个后天盘吼，下底遮我无照搞到。啊，所以讲哦，你直接哦用这个八卦的先天盘，找出你要问的事项。啊，你莫搞，你要问啥话？你找到，你直接告诉我说八卦的名称就好了。你看你要问啥？啊，你找你要问的事项。
找着你要问的事项。哦，你甲我讲，迄个卦叫啥物卦就好啊。敢有找着你要问的事项啊？你等3-4日啊，来，敢有找着？哦，那你好，啊无哦，无啦，你先，快先找阮咧，你专门找出接近的，接近的，接近的，唔是哦，因为遮都无64项尔，啊，可能你要问的主体呢，含家的名称不大一样，啊，所以你找出接近的。比如咱有一个同学，伊讲要问迄个卖房子啊，卖厝，毋过遮无卖厝的啊，所以我们就找什么托货。卖东西托货嘛，你要物件要卖厝。我伊是要卖厝，伊毋是要自产啊，伊毋是要汉家财产啊。找出接近的就会使啊。自学跟读书嘛，自学跟读书房产跟自产的。哦，来，你的问题。你这个鸡鸭、蝴蝶叶、黄色的这个部分全部都有，因为刚打了细卦吼，64个名称写喺画看无啦，所以我来哦跟做解说，你这样搞你着，好有嘛吼？哦好啦，来你要问啥你甲我讲啦，你找无？毋免是找阮人，要找人的。啊，你的意思是要问看伊要转来无？吼，伊敢会转来？啊，你来找寻人啊，寻人。啊。家姓啊，也是家姓哦。哦，家氏、家宅，哦嘛是会当啊。哦。哦，类似的好啊，类似的。哦，家宅嘛，啊，不过也是针对周大姐伊的家宅啊，不过伊主要是要找因后生啊，是讲发言转来的啊，所以爱问家姓啊，还是寻人啊，系啊，家姓就是讲吼，伊毋知伊会倒转来卖，还是夹花会夹转来卖啊，因为我联络的卖啊，哦，我是要寻人，还是要家姓都可以啊，家姓就是。哦，寻人是对啊。好，安尼看哦，周大姐，伊是迄个寻人哦，迄是因为爱甲引导讲要找寻人嘛。毋过伊互安尼是叫6坎啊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说6坎呢，先天我们就要将先天这条先天放在6坎的位置啊。将先天放在6坎的位置，好过来，你将找啥物？你将嘛爱找啥物啊？所以你个找，你逐个找一项，你找着你甲我讲将好啊。找后天卦，啊，我用先天卦来找，先天卦是第9页嘛吼，啊后天卦第10页，伊咱找迄个八卦，来说一个要紧。对，可是哦对嘛哈，好，所以我们找到了它是对卦，所以我们将后天呢放在对的位置啊，干嘛的呀？对嘛哈？所以先天叫坎，后天叫对，这个是伊要问的事项。好，接下来哈，叫有8张牌卡，哦，8张牌卡。我你有袂加我，叫我问我加了。好，你咧洗牌，洗牌8张，洗牌。
我即个引导，你咧洗牌的时阵，观想你要问的是件代志。哦，素材你要安怎说拢要紧，要摕后壁模模甲摕出来会使。不管你安怎说拢要紧。哦，不过你在洗牌的时候，你要观想你要问的代志。哦，比如头你讲要问后生哪一个问嘛吼，哦，你就心里默念啊，阮后生喙哪胖去的，吼，转来哪捡一个，毋过足久无，佫捡着啊，安尼毋知吼，啥物时间会转来，安尼听。毋过吼，你会当呼请你信用的神明，呼请你心肝内的主啊，吼，比如讲吼，你信用妈祖婆，吼，你就来讲吼，安尼啥，迄个天上信宝啦。哦，就信入莫咪达，哦，因为呢，后生呢，伊出外足久啊，真久无转来，我就想伊，哦，毋知伊啥物时间会转来，哦，希望会当甲我指示即个卦象，哦，你默念了，想了，随便抽出一张。随便抽出一张，我现落去我给来3秒，哦4，所以按做大姐，伊 QS 4啊，伊默认了后 QS 4，当然这个4呢，按是目前是透过牌卡抽出来是4嘛，不过假设你刚好没有牌卡，你嘛会当叫伊报数伊啊。嘛，咱叫伊观想了咧报数字，你感觉报数字有就写毋知要报多少字，我紧无你叫用写，凊彩我袂写一字，写国字啦，不一定要写阿拉伯数字啦，敢听？哦，凊彩写一字会袂使，是要叫伊报2位数嘛会使，怎么叫2位数啊？如果牌卡 Q 位数是不是从1到8而已啊？你话当报32，报23，你怎听？哦，量超过8。我们要减8的倍数啊！如果以报的数字超过8，我们要减8的倍数。哦，所以讲，比例呢，假设伊报12，假设啦，我们要减8的倍数嘛。哦，减8的倍数或是除以8也可以啊。比多少？比4啊。安条，是刚好。你都往下，这几位啊？4号，1、2、3、4，4号，够嘛了？哦，安尼到这个问题，迄个这个情况，这个是上面的简写。